好，大家好，欢迎来到国际商学院。我们在上一堂课有提到关于整个通证企业挂牌所需要具备的一些条件，并且也说明了通证企业挂牌的一些相关的意义是什么。我相信同学们在上一堂课学习就已经了解到了，整个通证企业挂牌需要具备的条件是非常非常多的哈。好，那我们今天要来讲的是一个补充课程。我们在上一堂课当中有提到一个表单是需要大家来进行提交的，对吧？一个企业需要提交哪一些材料，我们也都讲到了哈。我们来回顾一下好不好？好，大家可以看到要提交这么多东西，对吧？有一些相关证明啊，包含一些调查报告啊等等之类的，对不对？这些大家都有看到了哈。这个关于这一张图，好，企业的一个挂牌条件啊，然后需要有哪一些的资料，对吧？这堂课我们有讲到这里，对不对？好，那这堂课呢，因为有一些操作，可能很多同学都不知道要怎么操作。这堂课呢，教授来教大家怎么来进行一个实际操作跟申报的流程。这堂课特别的重要哈，因为是你在帮助企业做企业辅导挂牌的时候要具备的一个技能。首先来看一下，这里有提到哈，要做 PPT 对吧？还要做文件的编码啊，包含整个压缩包要怎么制作，还有官网的资料怎么填写，然后第5步就是提交资料。那今天我们来带大家实际操作一遍，来做一下演示哈。那大家可以重复的看一下这段视频，然后自己可以重复的去不断的练习，去提交试试看。那有问题也欢迎在下方的评论区大家留言，或者等到我们的互动课程的时候，可以直接在 Zoom 的会议当中来提问啊。好，首先这里有提到一个 PPT 的制作哈，那教授也做了一些样板，然后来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大家应该可以看到我的桌面哈，比较繁杂，比较乱，比较多东西，对吧？那刚才我们有提到说要做一个 PPT， 没错吧？好，那教授就把这个 PPT 的部分打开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是一个样板。所以大家在做 PPT 的时候一定要特别注意啊。首先呢，大家可以通过一个首页来告诉别人说，欢迎认识某某某企业，对不对？好，那在这个下方呢，你可以做一些简短的语言介绍。那这个地方呢，教授可能会建议啦哈，教授可能来建议我来备注一下哈，建议采用大概中文字250个字左右，好吧？我们建议采用中文字250字左右，然后可以再简单的做一些详述，好，或者是可以再少一点没关系，只要你能讲明白。我这个企业大概是干嘛的就可以了。好，这是第一个页面我们要做的哈，这个第一个页面。第二个页面呢，我们要把这个第二个 PPT 的这个页面啊，尽可能的简单来介绍一下自己。那这个可能不能放，因为这个后面已经写了，这个地方大概控制在100字吧，好吧？然后第二个页面呢，大家可以通过这个企业的简单介绍，大概控制在300个字左右的哈，你可以采用这个中英文的方式。我们在上面的这个框可以是中文，下面可以是英文，然后可以展示一下你企业的门庭啦可能我的招牌、我的前台，或者像这个照片一样，我有一栋大楼，很大的一个大楼，来证明一下你的实力跟你的一些能力，对不对？企业嘛，你既然要做展示，你要去展示自己。好，所以第二个页面我们会请大家来制作一张简介的部分了。除了文字简介以外，最好能够附上一张图片是最好的。然后再来公司的一些相关的照片你可以不够的话再加一页，再加一页，再加一页。那加页的方法其实很简单在这个地方右键，然后新增幻灯片就可以了。好，就可以再添加东西了，好吧？那教授这里就是以一张作为代表来告诉你这个最好是公司的内部、外部，好一些属于你公司的这些东西的展示给大家看一看。好，那公司展示完呢，我们要展示什么？展示跟我们公司有关系的一些相关的证照，
比如我们提到的 CR 啦、营业执照啦、税务登记证啦、财务许可证啦、银行许可证啦，这些都可以来展示你们公司的实力。那如果你有一些特殊的有一些特殊的职业资格证或有一些特殊的许可证，教授也会建议你们把它一概的把它展示出来，好不好？好，那展示完那个证书以后，我们就来展示我们的组织结构。在这里呢，用中英文的方式简单一点来介绍一下我们的公司的一个组织情况。董事长是谁总经理是谁，秘书是谁诸如此类的。你肯定每个公司都有自己的架构，对吧？那有了架构以后，那你就介绍给别人认识我们公司的架构嘛，这个又不是什么隐私的部分。那介绍的时候会建议一样采用中英文的方式版本来进行介绍好，介绍完部门，我们就要来介绍我们的高管啦。这个高管上面可能我们就要备注一下我们的董事长是谁你们看到有一个架构，我们董事长是谁？巴菲特1955年生，主要从事什么什么什么这样就好了，很简单的，可能30-50个字就搞定了，甚至少一点，20-30个字能够简单说明概述就可以了。那这个部分呢，教授会建议你做2个页面，如果你一个页面的说明放不下的话，你就做2个页面。那这个页面呢，把它做成英文的，好不好？这里备注一下，把它做成英文的。好，咱们把它备注一下这个地方来做成英文介绍。可以让国内外的更多的人来认识大家，来认识你们，对吧？用翻译器试试看其实有很多 PowerPoint 的功能我会建议大家都可以尽可能去学会使用其实功能蛮特殊的。有没有发现它这个很方便直接就有变化了，对吧？但是我们字体可能要再改变一下好，有没有看到它的英文就出来了？有没有这里我们来做英文介绍当然你在做英文介绍的同时大家一定要注意把这个介绍的部分呢尽可能排版给排一下。你看这个英文就放不下了吧？有没有大概就是这个意思了那当然你要把它排本排一下。来，教授来陪着大家一起排版一下好，就像这样子，一个框一个照片就可以把它搞定，对吧？好。所以排版因素只能排5个，那我们就放5个吧。我们干掉2个这个巴菲特吧，好吧？干掉2个。好，这样排版起来是不是就很舒服了你可以像这样子的方式来做一下说明来做一下简单的说明，然后让我们的投资人，让我们的社会大众来了解我们公司更清晰的来告诉大家，好不好？好，那这个部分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然后再来就是每一位的详细介绍比如说董事长是巴菲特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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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霍华德 G 巴菲特世界第2富豪沃伦巴菲特的长子，比如说大概介绍一下，然后他是什么什么背景这样的话可以让更多的社会大众来认识我们的高管。那你可能要问教授，那我让别人来认识我干嘛呢？那你要找钱，你要卖东西，你要证实自己的能力，你不让别人认识你，扯淡，那别人怎么认识你？你不给别人看，那别人怎么会看到你？怎么会认识你呢？所以这一点是特别特别的重要的。所以你不要以为做这些文件都很虚，其实这个文件这些文件对于每一个企业来讲是至关重要的一个环节学会做东西去包装自己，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好，董事长介绍完了，我们要介绍 CEO 吧，介绍我们的总经理吧，然后再来介绍我们各个部门吧，都要吧，这最基本的东西。好，这个架构以及我们的人都介绍完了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还要具备哪些条件
PPT 大概形式是这样啦啊，然后当然你可以再增加一些你的产品啊或者是什么，然后还有一些有关于到一些相关的哈，有涉及到一些相关的东西的话，比如说有一些隐私的，比如说身份证啊，或者是财务报表啊这种东西，你没有办法对外的，请你不要放在 PPT 里面。没有办法对外的东西，请你不要放在 PPT 里面。教授在这边再强调一遍，没有关系的，就是没有办法公开的文件请你不要放在 PPT 的内容当中，好吧？已经强调3遍了哈。好，这里有提到哈，就跟着我们课程当中有提到说营业执照这些东西，对吧？那这些东西你另外还要再做一份什么东西呢 ？PPT 一个文档。好，来教授打开给你看一下哈，比如说我们刚刚有提到这个，法定代表人的身份证啊，董事长的身份证啊，什么高管的身份证啊，这些相关的证明跟人有关系的，你就把它变成一个 PPT。PPT 不会做，其实可以教你怎么做，我们可以用一个 Word， 打开一个 Word。好，教授来带你们做一遍嘛哈。我们来打开一个 Word， 好吧？我们打开一个 Word 以后，大家会发现这个 Word 教授把它缩小一下，一个一个教你们。我们可以把这些文件，比如说，这个是董事长的身份证，对吧？我们标注一下，这个是董事长董事长，英文董事长，好吧？好，董事长，好了，对不对？好，再来，总经理，好吧？法定代表人，OK， 法定代表人，法定代表人，对不对？好，那我们就法定代表人。好，一样中英文好，你就这样一张一张把它列出来，列完以后呢，现在很方便的，你只要另存为，比如说我要存到桌面上，好，记得这个地方重点来了，你把它这个地方下面选择 PDF 那就可以了，名字备注一下什么文件好吧，备注一下是属于什么文件。比如说这个是身份证明，好，身份证明文件，然后找到我们刚才做的这个文件夹里面就可以了这教授文件夹太多了工作量太大。好，我们就把它存在这里。好，这样的话，我们的 PDF 就完成了那我们来打开看一下，这个可以保存下来可以保存在刚才做的地方。好，我们把它保存到这里来，好吧？好，那你会发现我们得到什么了？我们得到了一个 Word， 然后一个刚才做的这个身份证明文件，我们来打开看一下。好，大家可以看到，这是我们刚刚做的。那这样的一个 PDF 它就完成了，是不是非常的方便？好，讲完 PDF 大家会做了以后呢，那我们要来看看，来看看其他的。还有这里面还有一个什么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个是什么？影本这个也有了这个把它按照刚刚教授教的方法变成照片或者拍成照片放到 PDF 里面就可以了，按照刚才那个流程。然后股东高管介绍已经放在 PPT 了，对吧？然后企业的征信报告，好，也是放在 PPT 里面。再来就是企业内部的小视频，好，这个内部小视频呢，我可以做个教授专门找了个样板给大家看一下像这样子，这是 Popo 的一个视频的介绍，我们来看一下。Hello， 大家好。
我是 Leslie，我是 Pop Up Factory 这个音乐品牌的总裁。Pop Up Factory 是一个精品音乐厂牌，还有艺人经济管理。为什么我们叫精品呢？因为我们的音乐很精致，我们不是流行音乐？我们做的其实是高档的旧曲翻唱，把那些很好听的旧曲，然后加上一些，比如说爵士啊，或者是一些新颖的元素，把这种音乐带进了那个企业，所以我们做的都是高档商演。Pop Up 其实这个生意有两个模式，一个就是我们的发烧碟可能很多人不懂什么是发烧碟，其实呢，它就是给那些音响发烧友买的那种高数值的录音光碟，还有黑胶。好像今年我们已经出了3张非常精美的彩胶，这个是红色的 ，OK， 这个是白色的，是不是很漂亮？这个是蓝色的。很多人以为这些都是没有人听了，但是在音响界这些却是非常珍贵，而且可以卖的很贵的一些产品。所以发烧碟是 Pop Up 的其中一个最大的生意。然后Pop Up 在亚洲是有一个小小的名气的，我们在台湾、新马、港台都有不错的地位，还有很多粉丝。今年是我们15周年了，刚好，所以接下来我们会我们的志愿，我们的远景是成为亚洲10大的发烧厂牌。OK， 然后第二个生意的模式就是高档商演，就是好像刚才我说的，把那些旧曲翻唱，用很精致的方式呈现给那种大的商家。我们的歌手都是具备了实力跟颜值，实力偶像的那个条件，所以我们在大的商演呢都有一定的一个受欢迎度的。我们等下来介绍我们 Pop Up 自己的一个音乐厅，还有一个私家的录音室，好吗？我带大家来参观。这里就是 Pop Up 的私家音乐厅 ，Factory Live Space， 就是 Factory 现场音乐厅。它的设计就好像一个爵士小酒吧，很亲密。OK， 一切具备。我们已经建立了有4年多，做了整30场的音乐会。这里可以容纳大约30人。这个设计可以说马来西亚唯一的一个小型音乐厅。我给你看一些我们在这里的演出。来吧，我带你们进 Pop Up 的录音室 Factory Recording Space FRS。这些就是我们的歌手唱片的封面，很多都是畅销碟。很多人说 Pop Up 是美女宫、美女殿堂。我们的歌手不但才华横溢，也是颜值非常高。这个录音室是2年前建立的，花了很多钱。因为录音器材都是非常昂贵，这些都是录音器材，价值不菲。有一个自己的录音室呢，就可以把成本降低，让我们做更多的发烧碟。
给你看一下，头两行的就是 Pop 发行过的发烧碟，都是销量在全球的。我们一共出了22张，在15年里，所以属于慢工出细货的一个小公司，但是得到很多粉丝的认同。给你们看一下我们在音乐厅的一些表演。相遇的那夜已经想起你的手 And if I had the chance I'll never let you go 你怎不说你爱我你的骄傲就是我 We'll make them turn their heads Every place we go Won't you please Be my baby My one and only baby Be my baby Ooh, oh, oh. 你看我们的歌手是不是非常漂亮？这个就是以下刚才我们介绍的音乐厅。所以 Pop 我们在未来的10年将会是黄金10年。我们希望得到有投资者或者是一些懂得欣赏这种精致的音乐、高档商演的一些商家来把我们的实力更加加强，在亚洲发扬光大。谢谢大家。好，大家看到的是一个 Popo 的企业介绍的一个样板哦，你会发现它介绍的非常详细，它的历史啊，它的一些相关的情况，好，包含它现在正在做什么啊，包含它是出什么样的产品跟服务的，大家可以在这里面可以看到，对吧？好，这个是属于企业篇的一种拍法啦，当然我们要求只是30秒以上。好，如果你可以像他这样这么详细的去介绍也可以。那另外你可以发现他做的 PowerPoint 我也可以来参观一下你会发现他做的这个 PowerPoint 也比较有他的自己的味道。那当然在展示的过程当中，它就是一个加分项比如说他的企业简单介绍，好，跟我们的需求是很像的他的公司证照，他的组织架构谁谁谁，对吧？好，然后他的一些相关的一些事物他都有一个精明的介绍。好，在这里我要特别强调一下，你的什么财务报表啦，你的资产概述啊，这些东西千万不要做到 PPT 里面，好吧？不要做到 PPT 里面来。好，那这样的话，基本上企业介绍还有 PPT 这个部分我们都讲完了我们的这些职业证明、营业执照这些东西，你要另外再做一个类似这样子的一个 PDF， 好吧 ？PDF 的方法在刚才也讲过了。接下来我们需要的是一份涉及到这个尽职调查公司或者尽职调查机构要做的一个报告内容，它大致的情况是这样的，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一个马来西亚王律师做的一个报告他讲述一些内容大家可以看到它的一些相关的一些情况，它的股东情况、企业变更情况这个尽职调查机构都会帮你做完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发现没这个公司还是比较多年的它的组织架构重点就是它的办公室的照片它的什么地方的一些相关照片，大家都可以看得到好，这是一份尽职调查报告，里面要涉及这么多的内容好，大家都看见了好，那除了这些以外呢，我们要求我们的律师要做一个尽职调查报告比如说中文版的是这样的，来看一下。各位大家好，我是 Asa Ong， 我是 Cheerful Marketing Sdn Bhd 委任的律师。那么现在我是想给你一个报告，关于 Cheerful Marketing Sdn Bhd 这个公司是在24号6月1992年已经成立了。
它的地址是在26号 Wisma Cherful Jalan Padang Water Grenier off Jalan Imbi 吉隆坡。这个公司它专门是做美容的产品和化妆的产品。这个公司有6位的董事。关于它的股东是有5位。一个股东是 Cherful Trading Sdn Bhd。那么现在我是想跟你分析 Cherful Trading Sdn Bhd 他的一个股东之一的他的就是也因为它是一个公司，那么我现在也是要跟你讲这个 Cherful Trading Sdn Bhd 的公司，它的 director 是谁，就是它的股东是谁。OK， Cherful Trading Sdn Bhd 的股东是有五位。OK， 我想跟你分析是不是这个 Cherful Marketing 的股东，刚才我是说了吗？跟这个 Cherful Trading 的股东是差不多一样，可是有2位是不同，就是 Yap Mui 跟 Yap Lei Kun 他们是Cherful Trading 的股东。OK， 那么关于他的董事他们这2个公司 Cherful Trading 跟 Cherful Marketing 也是一样，可是Cherful Trading 有多了1位，就是1位印。OK， 你们要注意，他们是一样 ，Directors 是一样，可是 Cherful Trading 有多了1位。OK， 他们的 capital 这个 Cherful Marketing 的 capital 是有1 million ringgit 的 capital， 然后我们继续的看他们的 financial 的 charges， 就是关于到他们有没有借钱呢？他们有，可是我是想报告这里是他们本来是有12个就是借钱就是 finance 的一个 charges 可是2个已经 fully settled 了，2个已经还清了。OK， 那么就剩下10个还没还清。OK， 还有银行，它银行是有几个的 bank， 可是大多数是 United Overseas Bank， in fact 是全部是 United Overseas Bank， 只是1个是 Public Bank Berhad。那么总共的它的 financial charges 就是2,948 ringgit， 2,948,000， 它个是他们 financial charges。 然后他们的整个 group of companies 我是觉得 OK 而且我自己本身也是去了那边看了他的公司，拍了照片，他们有他们的公司有4楼。OK， 全部有他们自己的 departments。那么我是放在我的 company 一个 structure 和它的 organization chart 在我的这个 report 给你们可以去看，有4个main department 的。OK， 那么关于其他的 legal， 我们做了我们的 SITO search 跟他们的 SSM search。 OK， 是看到没有什么 legal implication， 就是因为 SITO search 是写了很清楚，没有任何的 court case against 他们的。那么是 in summary， 这个公司我是觉得是健康legally 是没有很大的implications。那么我们写那个 report 也是想得很清楚。 OK， 这个是一个很assessment， 可是没有一个很 detailed 的 due diligence。 那么如果还要继续的要我再调查，那么你要告诉我。 OK， 这个只是一个很 general 的一个 assessment on 这个 Cherful Marketing Sdn Bhd。 谢谢你。这个是一个中文的视频报告，要来说明这一份报告的内容，他怎么做的来证明说这份报告是他做的就可以了。然后英文版的大致是这样的一个情况，也给你们看一下。Hello, good morning from my side here.
I'm Esther Ong. I'm the lawyer for Esther Ong Tengku Saifu and Sri. I have been appointed by Pop Music, and I hereby confirm that I have actually done a search, the company search on this company, and also I've sent my personnel to go to the company to check out this offers. And of course, the photo that has been attached herein in our letter is from our personnel. So feel free to call me, okay, in respect of any inquiry to this company. Thank you. Signing off from Esther Ong, Tengku Saifu and Sri. 这个就是一个英文版的视频介绍。好，那做完这些东西就好了吗？除了做完这些东西以外，我们要把这所有的东西选起来，右键把它压缩成 ZIP 的文件，因为等一下我们要用到哦。我们等一下要用到。好，把它打包完，我们要取个名字啊，这是某某某企业资料括弧英文的某某某企业介绍，好吧？好，就这样打成一个包，已经好了吗？还没有，我们要再回到我们的 PowerPoint 里面来做这个事情。好，现在让我们回到我们的 PowerPoint 里面来。这个时候呢，是不是所有东西都已经完了？还没有，最后还有一步，就是我们要去提交相关的这个资料。好，那大家可以打开官方站点 usd.kim 你会发现这边有个在线办事，第一个就是企业挂牌。好，企业挂牌这边你就要开始填资料，按照这个来填企业名称、企业的负责人的联系方式用250字以内的简单方法来介绍一下企业。这里一样要求要中英文把它填完以后，然后你企业的这个成立时间，你所属的国家地区是哪一个好了以后，别忘了把这个验证条拉一下。如果不放心，我们可以点击一下预览，这些东西我是不是都提交完了 ？OK 了，你就确认提交。好，那整个企业挂牌的材料制作其实就这么简单，好吧？就这么简单。好，那请大家根据我们所教学的方法然后来提交一些相关的材料。我们在下一堂课要来提到的是挂牌企业能够获得什么那等我们下一堂课再来讲这个部分。今天的课程就讲到这里，这里是国际商学院，拜拜。